我的天！打吗？打吗？快手的吗？完了，被发现了。不是，哦，感觉、这个 ID 感觉好牛啊！这个我见过。不说话，坚决不承认。苏苏，快手的吗？你已进入1级战备状态， ID 我见过。加油，特种兵！这个 ID 啊，快手刷过，好像。不知道，感觉很厉害的样子。飞机，大哥，你想要什么？这个声音有点保不住。我把我给你都行。对，你想要什么都给你。你是哪里的主播呀？快手。快手。应该可以。死完了。我操！还有人，我靠，那边来人了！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的妈耶！这附近人太多了，得赶紧溜。这又是轰炸区，我肯定不是个炸弹。哎呀妈！哎呀！别烧我！我操！好吓人啊！我操！这声音女人影响开车呀，必须带小姐姐吃把鸡。我操，感觉好多人呀，下个你好冤呀！我操！丝毫不慌，只要手够稳，车就不会翻。我操！好质量啊，这把！这就是什么？这就是什么的力量？以手剑之力击碎主播。是不是都想杀你啊？我也想知道呀。哇！我操，你这是发个素材不是很牛逼啊？人家把他杀了就可以发素材了。还是个孩子呀。那也是啊。我操，有人！这你在干嘛啊？挂机吗？可算决赛圈了，动手！完犊子了，会投了！我这强大的求生欲，就差0.01秒，我哭，终究还是没了。加油，铁铁们！又被路人带躺击了，我去找个班上了。